22号是全国高中以下学校开学日，校园实施门禁管制，学生进入校园前要先量测体温。台南市长黄伟哲一早来到协进国小视察，并到班级与学生互动，宣导防疫措施，还亲自示范洗手步骤。今年已经不是第一年，我们面临疫情，开始做一些防疫措施的准备，所以大家不管是教育单位、卫生单位、环保单位，他们都已经相对的比较驾轻就熟。即使 COVID-19 这个疫情过去了，疫苗大家都已经施打了，将来勤洗手、戴口罩可能还是得延续一段时间。在彰化方面，县长王惠美也到校园关心防疫准备情形，包括校园设置发烧隔离区，学生如果额温超过37.5度，耳温超过38度，会移至发烧隔离区，通知家长带回，保持手部清洁，定期量体温。联兴国小则由学童担任防疫小尖兵，联手机器人 Jambo 共同进行校园防疫宣导，教导学童正确的防疫观念。今天来到这边，看到我们学校所做的防疫啊，真的非常的谢谢校长、志工，还有说老师们的一个辛苦哦。啊，包括我们家长会也都非常的支持。嘉义县长翁章良一早也前往竹崎高中国小视察，除了亲自为学童量体温、宣导防疫规范外，也向家长宣导防疫守则。台湾相对安全，当然防疫要到位，但是也要让小朋友啊知道整个流行病学，包括公共卫生，包括传染病这些基本的公民教育的观念呢、啊，应该让小孩子在这么小的时候，应该接受这样的一个观念跟训练。我认为是非常重要的。台南市教育局长郑英辉表示，因为防疫做得好，去年学童罹患肠病毒和流感的比例降低90%。而协进国小校长王念琪也呼吁家长协助学童在家里先量测体温，佩戴口罩才来上学，坚守社区防疫的最重要防线。新唐亚太电视叶习宏、史进旺、林佩云，台湾综合报道。